上忐忑。我不是你的那首情歌，谁是你的只有天晓得。当爱变成了空格，回忆变成了寂寞的存折。我不是你的那首情歌，现在的我终于都懂了。爱有何不可恨，有何不可醉，怕放不下那个人。当伤痕变成一道掌纹，属于成长的某个部分，因为你我才能辨认谁是对的人。我不是你的那首情歌，谁是你的只有天晓得。当爱变成了空格，回忆变成了寂寞的存折。我不是你的那首情歌，现在的我终于读懂了。爱有何不可和，真的假的？感觉有差。干，可是我不能看啊。QQ。真好，我调超低呢。我跟你讲，我超低到就是我今天黑眼圈都看不出来，现在就看得出来是不是？会想我啊，痒了。所以那一秒钟眨几眼都看得出来，是不是？神低能，不好笑是不是？我不是你的那首情歌，现在你的只有天晓得。当爱变成了空格，寂寞的存折，到底想怎样啦？谁是你？终于懂懂了，爱有何不可恨，有何不可醉，怕放不下那个人。没关系，拎你啊，卡后真的不行，卡，超闹事。的爱走样了，我们也曾难分。好，你们都看到就好了，顺很多是不是？我跟你讲，我今天真的超痛的，不知道为什么，就一直超痛。那首情歌，好昏哦。我先按摩一下。我不是你的那首情歌，现在的我终于都懂了。爱有何不可恨，有何不可醉，
放不下的背影。好，好一点了。谁是对的？我不是你的那首情歌。好啦，其实我觉得绝对是麦卡贝的问题。欸，有人教我欸。现在的我终于都懂了，爱有何不可恨，有何不可最怕放不下那个人，最怕放不下那个人。看实况。OBS。有很多皮克直播什么的。鱼竿。重新安装。更新自己的电脑卡式最新版本。好荡哦。没关系啊，没关系啦。好小子，总是一个妥协，另一个猜测。哦，原来哦，难道我不想快乐？什么时候我们的爱都凉了？那会六探在开台吗？那会六探的。不然现在要 Q 这个，欸，你请问你等等会开台吗？我想要看。没有，就是看，不是想看就会开台的啦。对啊，对，不然他赚什么？新培观台，那可能就新培观台了。对啊，可能问问看他吧。那我给你新培的电话好了，你大概要问他，乱公布人家电话。都懂了，爱有何不可恨，有何不可嘴巴放不下。我爱巧巧是谁？欸，其实我这边一直最记得的名字就是臭三班表秒棺材。我真的觉得他就是讲出我经典，没有讲出巧巧，就是讲出我经典的那个开台作风。麦靠北。
有理耶。哎，看我跟你讲哦，我不得不说，姐人缘真的很好哎。你们自己看，谁还没有来过我台？但是我实况人数超少，有没有？现在才300-400人，然后可是又常常会有一些什么小仙和嘎明，还有展元哥，还有软路，还有罗密欧，还有今天还有兜里，觉得超爽，超爽的。上次还有吉林，有没有看？人缘有多好，就知道我做人真的是不得了了。哎，我指甲。爱有何不可恨，有何不可最怕放不下那个人。很卡了。我算一下，那兜里可以教我看Twitch的直播吗？我们放弃麦卡贝好了，我们放弃麦卡贝的粉丝了，我们就是就离开吧。乱讲话。是你的那首情歌，爱情没掐指，有天晓得到爱变成了空的，回忆变成了寂寞的，无眠是不是？好了，来一下。我不是你的那首情歌，现在海波浪好了，终于都懂了，爱有何不可。好啦，我要唱海波浪。刚乔的电话给塞了，一直最记得的名字就是臭三班表秒棺材。我真的觉得他就是讲出我经典，没有讲出乔乔，就是讲出这根本就是那个嘛。完上了。欸，我想如果既然你们看不到我的话，我可以剪脚趾甲吗？悲伤的心情，叮当的卡夫，勉强来离开。马后为悲哀，马哦，叫什么？等我一下下。乌鸡马乌若，何时再相逢？哎，我脚剪脚趾甲。指甲刀不见了。哎，指甲刀呢？哦，找到了。翻一翻。大侠哥。有啦，我记得啦。我现在剪脚趾甲，你们大家千万不要理我。是否自己说？哦，人缘有够好的，宝宝。嗯，你们剪脚趾甲怎么剪？我跟你讲，我教你们怎么剪，就是这样子扣着。好。何时再相逢吗？原来来轮回。卡到跟小时候穿脚，哇，超卡的，那个我感觉得出来。别再听到，不再欢玩。多想过我家乡我爱你。哎，唱走音了。我爱你。好。
让你来凶我，多下功夫来哄睡，我家乡我爱你，你看就这样扣着，然后就可以直接夹剪到大拇指的。我跟你们讲个很好笑的事情好了，就是啊，昨天我在打电动的时候，就是我凌晨都会跟我的朋友一起打，然后他们其实不知道我是谁，他们就可能大概就知道我是就是有玩神魔，就是大概知道我可能就他也不知道我干嘛的，他可能就觉得我说我就是一个打就是有一个游戏主播吧，然后就也不知道我怎样，反正昨天就是就蛮长的，就后来有人认出我来，就然后就说乔乔我在看你的实况，因为他们其实是蛮厉害的那个玩家，他们就说：“哎、欸，你还在开实况、哦？”我说：“对啊。”他说：“那你实况要开什么？打 low 吗？”我说：“干，我 low 这么烂，怎么开啊？”我说：“我都在胡烂粉丝啊。”就说：“干，我超强，中路单手让你两座塔三颗头，就打一个稀巴烂。”对，对，柔软度是吗？我可以再柔软一点。等一下，有点硬，有点硬。可是没有办法。时空是皎皎，但是那是虚子城皮宝宝。等一下，我看过赤皎皎的。咦，这样可以吗？这样有柔软吗？然后他们就说你就实况什么，我就说就没有常常在 low 啦，就可能玩一下游戏，最常实况就是在那边唱歌啊，然后说我跟你讲我唱歌真的是练成奇迹，然后就开始他就带你唱唱看，然后他就说你粉，然后唱完之后他说你粉丝都是白痴吗？被呛，他说怎么会有人要听你唱歌啊，我说我唱的还不错啊，然后还有我还会说我还会实况一些什么主菜啊，或是就是一些莫名其妙的东西，他说这样有人要看吗，我说没有人要看啊，所以我实况人数一直很少啊他说那怎么会一直有人认出来你是就是要是你的粉丝，我说我跟你讲那些人都是胡烂嘴，他其实根本不是我的粉丝，他只是麦卡被其他主播的粉丝，只是想跟我想说他们就是我在看你的实况啊什么的，然后就是反正他们其实也没认真看，他们只是知道我有在开实况而已。他们说因为有人就是他们觉得我的实况其实是真的应该是没有人会看的、啊。对。对啊。超好笑的。我这个人超自嘲啊，无所谓。阿咪。Anti 子，对我说就是粉丝都有病，开始乱讲有没有？那我现在唱《云中日月》好了。你看我的蝴蝶袖超严重的，你看，有没有看到？好了，有看到。好，我要唱了。虚了，有人虚我。云中月月，天西半处吹，家小青姑，我被送后里，无人理的都为海角轻笔，拢是代表我的心意。春风微微，花蕊上捧微，接受情歌，我要送予你，不管这土的哪海水画挂，我要永远深深爱着你。虽然是时间多变幻，没想你困暖我心暖，
真的吗？他们只是因为看不到别的实况组来这边许过，好不好？你们不要误会他了。人之你，人之你，我没有实况视角角，不要乱讲话。我又不是徐子成。我想修孤单的传奇，心爱的你敢怎样？吃饱饱了。满几首情歌，我要送给你，无论你去到位，海角天边，拢是代表我的心意。春风微微，花轮愁愁悲，今朝情歌，我要送给你。是不是相见之家了吧？海水微光，我要用我的心心爱你。是但是好难哦，我们上车站好了。火车已经到车站，我的心头顶静静等，看那花喜来真晴朗，阮是送是来受伤，无情的喇叭声音声声断。外他半夜依然想心的人，火车已经过车站，阮的情就已经冷，心酸的心爱的人，夜梦。好，帮我唱田馥甄的歌好了。我跟你讲，哦，昨天号称新建陈馥甄，田馥甄呢，新建陈馥甄，魔鬼。好，我唱了。那太深的神经割掉，会不会比较睡得着？我的心有座灰色的监牢，关着一条黑色念头在呼叫。把太硬的脾气收掉，会不会比较被明了？你可以重重把我给打倒，但是想都别向我求饶。你是魔鬼中的天使，所以送我心碎的方式是让我笑到最后一秒为止，才发现自己胸口残忍。好，我觉得今天没开嗓，不行。你是魔鬼中的天使，对我说啊，你是魔鬼中的天使，所以是我心碎的方式。
是让我笑到最后一秒为止，才发现自己胸口洒热一把刀子。好难哦，靠北。哎，我真的想要唱那个郭靖的歌，哎，那个我尽量的唱过火好了。现在小孩台语怎么不难过？都没有歌词吗？ Jane means the best. Being able to see that they found their identity, I think fantastic.可爱死连拍，是否对你承诺了太多，还是我原本给就够不够？你始终有千万种理由，我一直都跟随你的感受，让你疯，让你去放纵，以为你有天会感动。关于流言，我装着无动于衷。直到所有的梦已破碎，才看见你的眼泪和后悔。我是多想再给你机会，多想就紧吻爱谁。既然爱难分是非，就别逃避，勇敢面对。给了他的心，你是否能够要得回？怎么忍心怪你犯了错，是我给你自由过了火，让你更寂寞才会陷入感情漩涡。怎么忍心让你受折磨，是我给你自由过了火，如果你想飞想同我飞。谢谢大家。伴奏，对，刚说你的样子还没开，谢谢大家帮我解释哦，谢谢大家。想问点你在哪里？我想问问，我要听郭靖的歌。觉得受伤。啦啦，好，我会，我会，我请郭靖帮我出来起一个 key。沙发还热的，我们却都安静了，人还坐在这里，心却走远了。两个人有的，怎么会是一样的？总是一个妥协。另一个猜测，你想要快乐，难道我不想快乐？什么时候我们的爱走样了？
我们也曾爱得那么难分难舍，原来后面的如你想象忐忑。我不是你的那首情歌，谁是你的只有天晓得。当爱变成了空格，回忆变成了寂寞的存折。我不是你的那首情歌，现在的我终于懂懂了，爱有何不可恨，有何不可嘴巴放不下那个人。再一次，我觉得这首歌唱还可以。沙发坏了的，我们却都安静了，人还坐在这里，心却走远了。每个人要的怎么会是一样的，总是一个妥协，另一个猜测。你想要快乐，难道我不想快乐？什么时候我们的爱走样了？我们也曾爱得那么难分难舍，原来后面的路比想象忐忑。我不是你的那首情歌，谁是你的只有天晓得。当爱变成了空格，回忆变成了寂寞的存折。我不是你的那首情歌，现在的我终于读懂了，爱有何不可恨，有何不可嘴巴放不下那个人。觉得还不错，来听看。我觉得这首歌唱还可以。沙发坏了的，我们却都安静了，人还坐在这里，心却走远了。超自恋的，还自己听。每个人要的怎么会是一样的，总是一个妥协，另一个猜测。你想要快乐，难道我不想快乐？明明超有感情。什么时候我们的爱走样了？我们也曾爱得那么难分难舍，原来后面的路比想象忐忑。我不是你的那首情歌，谁是你的只有天晓得。当爱变成了空格，回忆变成了寂寞的存折。我不是你的那首情歌，现在的我终于读懂了，爱有何不可恨，有何不可嘴巴放不下那个人。我觉得还可以啊，干嘛这我的主打型让我心电过自己，谢谢谢谢大家，整个很嗨耶。啊，再唱个几个什么歌好了，我真的觉得我超强的，唱心强好了。我会不替你难过，我觉得你真的是，而且你也常常，你干嘛一直欺负我？为什么一直欺负我？讲清楚啊！为什么一直欺负我？诶，又顿了。一个人眺望碧海和蓝天，在心里面那么灰皱断一些，海豚从眼前飞越，我看见了最阳光的笑脸，好时光都该被
宝贝，因为有限，我学着不去担心的太远，不计划太多，反而能勇敢冒险，丰富的过每一天，快乐的看每一天。第一次遇见阴天，遮住你春联，有什么故事好想了解，我感觉我懂你的特别，你的心有一道墙，但我发现一扇窗，偶尔透出一丝暖暖的阳光。就算你有一道墙，我的爱会攀上窗台盛放，打开窗你会看到悲伤融化。让你上 YouTube 听，乖。不要，你放啊。可是丁桥上成就，我超认真啊！你又不喜欢听，因为你讲，可恶，爱丢。超爱听的，我要听那个，我要唱那个一个人。你先开上班提神一下，好好随便的。实现不到你最爱的蓝天，想要了一个人斗嘴，想我些朋友的安慰，都不是错觉，来不及道声感谢，故事已结尾。我要唱孙燕姿的歌，孙燕姿歌词。你们可以一边听七风一边爬。啊，对了，我现在要一边打一边那个。我不是你的那首情歌，谁是你的只有天晓得，当爱变成了空格。不要，你又不喜欢听，干嘛唱姜蕙的歌？你又不喜欢听，你不要听啊。寂寞的旋转，我不是你的那首情歌，现在的我终于读懂了，爱有何不可恨，有何不可嘴巴放不下那个人。
等一下我要先开一下手机，因为我要打狂魔。看着我的电话有什么都不说，看电视的画面它无声的闪动，看街上的巡逻跟我擦肩而过，整个世界太冷漠，我没有力气再往前走，看你紧闭着嘴唇他什么都不说，看你飘忽的眼神他无情的闪躲，看你和我的回忆跟我擦肩而过，你的擦肩而过，你的改变太冷漠，我没有勇气大声地说，告诉我你不是真的离开我，你愿不愿这样的夜里把难过留给我，告诉我你不是真的离开我，你是要惩罚我的爱让你失去自由，告诉我小步舞曲。还有多少回忆，藏着多少秘密，在我心里翻来覆去，什么叫做爱情？还有多少回忆，藏着多少秘密，在你心里我也许只是你心上的风景。西方的话呢，忘记怎么唱了。西方的话，听话哪页啊？你们敢穿新棉袄，今年我来看你，你们边上右边的，明天就可以走了。不错，没颜色，我们树叶染红，静悄悄，软纷纷，都输给了时间，却换来平静夜深的诚恳，才不让你等。你失落了黄昏，却换来平静夜深
这理性论测爱只是为真爱作证，所谓魔鬼留下的伤痕都是天使的指纹，灯火阑珊何必急于看到那个人，那谁的安稳都只因为那盏还没开的灯。对，延迟超久的。我竟然没有掉头，最灿烂那一刻，静静看你走，一点都不想过。原来人会变得温柔，是透彻的懂了，爱情是流动的，不由人的，何必急得要理由。相信你只是怕伤害我，不是骗我，很爱过谁会舍得把我的梦摇醒了，宣布幸福不回来了，有心酸微笑只月亮了，也翻越了，有昨天还是好的，但明天是自己的，开始懂了，快乐是选择。我竟然没有掉头，最灿烂那一刻，静静看你走，一点都不像我。原来人会变得温柔，是透彻的懂了，爱情是流动的，不由人的，何必计较的有理由。相信你只是怕伤害我，不是骗我，很爱过谁会舍得把我的梦摇醒了，宣布幸福不回来了，我心酸微笑去原谅了，也翻越了，有昨天还是好的，但明天是自己的，开始懂了，快乐是选择。今天超久的，先打一下狂魔。我会了，一句一直把我伤口化为我的泪水，已经变成雨水早已轮回，我已经把对白留成了永远，忘了天色究竟是黑是灰，分手伤了谁，谁把它变美。这好烂哦，这个
我已经把我伤口化作玫瑰，我的泪水已经变成雨水，早已认回。我已经把对白留成了永远，忘了天分究竟是黑是灰。分手收了谁？谁把它变美？我的眼泪写成了诗，已无所谓，让你再回味，自不醉人人自醉，以为回忆总是美。我已经把绝情变成热恭维，因为不配你就忽然自卑，舍身失陪。我已经把沉默变成了忏悔，无路可退，只能无言以对。分手伤了谁？谁把它变美？我的眼泪写成